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采耳的故事，然后我是侠女，很高兴以这种方式第一次正式和大家见面了啊！你们激不激动，开不开心？那今天我想跟大家讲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经常会碰到的一个问题，就是，为什么我们在碰到耳道里面的时候会有想要咳嗽的一个原因？那它是怎么样造成的？在我们的客户当中的话，有一部分人会是这样。那相信你们有很多人在，自己在生活当中，比如洗完澡啦，耳朵进水啦，对不对？或者是说你们自己感觉耳朵脏了，想拿个挖耳勺自己挖一下耳朵，掏一下耳朵的时候，那有没有也是只要你一弄一掏，哎，就想咳嗽，总感觉喉咙有东西，或者是说你不咳，但是感觉喉咙是痒痒的感觉，对吧？我相信这种情况有一大部分人是会有的。那我也跟大家在这里讲一下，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况或者这种感受出现啊？是因为我们有一条神经，它叫迷走神经，迷路的迷，走路的走，迷走神经。那迷走神经它其实是我们人体里面就是最长的一条神经，它也是分布最广的一条神经。那我们在掏耳朵的时候就会碰到这个位置啊，碰到这个位置，那这个神经的话，它就会发出一个信号给我们的大脑，感觉有异物感，其实就是为了其实就是有异物感。你像我们平时在生活当中，我们喉咙里面如果有异物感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就是想要咳嗽？对吧？比如有痰啊，或者被东西噎啦，或者我们吃饭被呛着了，我们都想要咳嗽，这是一种本能的机制，是不是？那其实耳道里面它也是一样的，它也会感觉到有异物感，谈不上不舒服啊，就是有异物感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大脑就会发出信号。那因为耳朵它没有喉咙那么灵活，它或者是说它不懂得咳嗽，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那我们的大脑就会说，反正有异物感，它也不确定那个异物感在哪里，但是它接收到信号有异物感，它也是出于一种保护我们的机制，那这个时候它就会让你咳嗽，那你就那个大脑还以为是喉咙里面有异物感，所以我们就会老想要咳嗽，或者觉得喉咙里面痒，不是很舒服。大概是这样子引起的，那实际上这样子引起的，它是一个非常非常正常的一个现象。那屏幕前的朋友们，你们如果也有过这样的感受，或者是只要你自己拿挖耳勺掏耳朵，那你就会想要咳嗽，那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了导致的，所以它没有什么大的问题啊，也是属于非常非常正常的一个问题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放心啊，大家可以放心，不用说太过于去担心这个事情，因为还有一个就是其实咳嗽这个事儿来说的话，不是每个人都会有啊，可能一半一半，甚至一半不到啊，一半不到的人他会有咳嗽的症状，一半多一点点的人他是不会有咳嗽的症状。感受不到，可能就是神经没有那么敏感啊。你像我自己本人，那我就是不会咳嗽的那一类啊。那我们也有好多的客户，他们是会咳嗽的啊，有的人还挺严重的，有的人是轻微的，有的人是很严重，有的人是没有啊。这三种情况都属于正常的。那这个视频的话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那刚好你也有这种情况，你就知道大概是怎么回事了。那讲的不好的地方或者好的地方，也希望大家在评论区可以跟我评论一下，或者告诉我，这样子的话我也可以改正一下。这是第一次跟大家以这种面对面去讲解的问题，那后期的话我也会定期发这样的视频跟大家去讲解一下，就是各种各样的问题可能是什么引起的大概是怎么回事。那毕竟的话我们也不是医生，我们只是一个耳道健康的工作者，所以的话就是外耳道这些问题我们干了那么多年，肯定是会有一些经验的，把这些经验拿出来跟大家谈一谈，跟大家聊一聊。那你如果从中能找到自己的问题，可能会知道原来是这样引起的，也希望对你们能有一点点的帮助啊。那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那大家一定要关注点个赞，这样子的话我才有动力发下去。那今天这个视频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个视频见，祝大家健康，再见。